媳妇儿，你给我看看这啥意思？不是，妈，这我也不懂，我也没经历过。你不懂哈，明儿别给我带孩子啊。那我看看，这啥意思？在吗？这个呢？在。这个，干啥呢？这个呢？睡觉呢。这个呢？出来喝点啊。这个呢？母老虎在家呢。你等着啊，等一会儿的。这个呢？有三个老太太。这个呢？马上到。这个呢？几点？这个呢？8:00。哎呦我的妈！盘点儿媳妇破解摩斯密码。过来，儿媳妇啊，快帮我看看，网友来信了，全是摇摇动动摇摇的，啥意思？这一天我看看，妈，这有点难呐。锤子去，能整出来不？那能啊，我研究研究。妈，这33×33，这是个二维码啊！嗯，这叫厉害。妈，看着没？嗯、这老复杂了。一代表黑格，零代表白格，看啊。妈，出来了。这啥玩意儿啊？看着啊。晚8:00来我家，有妹的啊，还有妹子啊。嗯。哎呦我的妈！还有妹子，去你这回来了啊！同意不？我得问我儿媳妇，那你问啥呀？儿媳妇啊，帮我看看，老王跟你爸俩研究要零花钱，老王媳妇同意了，你爸问我同意不？同意让我牵制花雅，我看也没多钱，你给我看看有什么毛病没？我看看啊，第一天1分，然后2分、4分、8分、1毛6分，以此类推，给满30天，一年不要零花钱，啊，翻倍这么给呗啊！我算算啊。0.01、0.02、0.04、0.08。0.16、0.32、0.64，谁？啥到账1000元呢？啊，没事妈，货款，没事。0.04啊，1.28。妈，我刚才算了，反正我看没啥事儿啊。你看这第10天才给，你看1.28块，然后就2块多钱那么给，没啥事儿。啊，这不你再看看，我看也没多钱，那我就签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同意了，同意了啊！不再反悔的啊！反啥悔呀？这两个钱儿反正。儿媳妇儿啊，先别忙了，快帮我看看。你原先是发图片，你现在是啥呀？我整不明白了，像蝌蚪似的。啊，快！反正妈，我寻思明天上街买点衣服啥的。还是我看。行。大，我给你看看啊。红点点。点横点啊，来妈，我给他破译了，我给你翻译翻译啊。Drink， 问我爸喝酒去不 ？No， 我爸说不去。Many women， 那人说很多老娘们。你等着啊。Where， 我爸问在哪儿。Time， 我爸说几点呢？然后他说 Old place， 老地方。Six， 6点。OK， 我爸说 OK 了，你知道了啥意思吧？啊，还 OK 了哈。OK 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咋这么说？哎，很多老娘们儿，快走去！儿媳妇，再给我看一下子啊、哦！这几个我知道，在吗？在，干啥呢？睡觉呢？能出来不？出来干啥？这几个啥意思啊？这密码呢？数字呢？我看看，你看到没吗？这数字，哎，就代表线条，看没？数字越小间距就越小，数字越大间距就越大，加号就代表这个线条的粗细。来妈，电话拿来。嗯，看见吗？看啤酒，这是要喝酒去啊。啊，这要喝酒去啊。哎呦我的妈。儿媳妇啊，你给我看看这老头玩上杨氏码了，啥意思啊？啊，这可给我难住了，这我也不懂啊。别动，大拿过来吧你。儿媳妇，你看看，这肯定有什么说道。数字，啊，这么回事啊？明白了吗？刚才相中一件衣服，一会儿我给你买。行，我看看啊。28，第二页，第二，第八个字，金。791，第七页第九行第一个字18，666，第六页第六行第六个字10。
妈破亿了啊、哦！我给你翻一遍啊、哦。嗯，金十八十，今天晚上6点，嗯，食火锅，吃火锅去啊、哦。嗯，两女子，俩老娘们儿，嗯，在春夏秋冬，春夏秋冬，食火锅，在咱家对面那个四季火锅店。我爸说收到，明白了吧？收到了。嗯、哎呦我的妈！吃火锅，臭不要脸的。这啥玩意儿啊？这不发的表情包玩呢吗？来儿媳妇，你给我看看这啥意思？我看不懂啊，这啥？其实好了，孩子可要放学了。我分析一下吧。这啥意思？啊、哦，这个是你看套住了，这问他能不能出来。这个呢？啊，这是说让母老虎看住了。你等着，一会儿的。这个呢？啊，这个是让他出来喝点儿。这个呢？啊，这个这我爸问他都有谁？这个呢？这个他说有三个老妞，等着啊。这个呢怎么还玩上骰子了呢？啊，这都是我爸问几点。这个呢，哎呀，6点。这个呢，嗯，就马上，我爸说马上到。哎呦我的妈！儿媳妇啊，啊，快来帮我看看。这我知道，老王头找你爸喝酒，完了你爸整个地球仪，老王头又整杨志马，啥意思？我看看。这老头越整越高端了，地球仪，妈，这我爸应该是问他说他俩在哪会合啊？数字，地球仪，数字，啊、哦，妈，我明白了，妈，哎、他发这个应该是经纬线啊，然后坐标沈阳，纬度，经度。查询啊！看没妈搁这儿呢，看、啊、串吧，川菜海鲜涮肚。这老头要去吃川菜喝酒去，看看、啊、就搁这儿碰头。吃川菜喝酒去。对。哎呦我的妈！他快来电了呢，他吃川菜喝酒去。儿媳妇啊，啊，刚才我跟你爸去溜弯、嗯、老王头给你爸一瓶饮料，就这么给的，肯定有事儿。不就瓶饮料吗？能有什么事儿啊？啊，我知道了妈。哎呀，这纸上没字儿吗？那可能你想多了，就瓶饮料呗。你看我就说没事儿吗？你看这，我你想多了，这没有事儿，就瓶饮料嘛，啥也没有。研究啥呢？你俩呀？哎妈，这把我渴的。哎哎，别喝，别喝呀！哎，还是渴呀，那喝呗。我，妈，有字儿。搁瓶上了啊！今晚6点，老地方见，喝酒跳舞，有大妹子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哎哎，跳舞去，还有大妹子，臭不要脸！过来来，儿媳妇啊，快帮我看看，老王跟你爸又接上头了，全是杨志马，一对儿一对儿，啥意思？我看，行行，妈，这个给我难住，这啥还没有啊？这咋猜呀？啊，这我跟你爸兜里翻出来的，你看看有用没？纸上啥也没有啊，而且这纸也没水泡过，也没被火烧过。哎，我看看，你看没东西啊？也不对嘛，紫光灯，看着没吗？别有字儿、啊，真有啊！啊，真有字儿，我看看啊，03C15O， 妈，看没、啊？翻译出来了，这老头厉害，看。Come out to eat BBQ barbecue， 出来吃烧烤。我爸说 ，Where to eat barbecue， 在哪吃烧烤 ？Seafood BBQ， 海鲜大排档。Two old ladies， 两个老太太。Good job， 我爸说干得漂亮。还干得漂亮。完了，你干了 BBQ 了。还 BBQ 了，再说你干 BBQ。过来来，儿媳妇啊，先别忙了。老王又来信了，给你爸发个闯矿干啥呀？你爸还搁这直蹦，再整几个杨志马，啥意思啊？口红用没了，一会儿我给各种色买一套。我研究研究，12345678，九宫格九，啊、哦，这是要喝酒去。色的，这是我爸问他几点？这个数，我算一算。
18点。十八点是几点呢？6点呗嘛。啊，6点呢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快点，都是老子怎么这没法了？滚！过来来，儿媳妇啊。啊。这老王头又来信儿了，你看这整的啥呀，像甲骨文似的。完了，你爸回去什么意思？哎妈，这可有点难度啊，这挺难的。差啥呀？啊，我明白了，一会儿我给你转2000。妥，我找找啊。你搁哪弄的密码本啊？哎呀爸，就这密码这玩意儿我都研究2本了，可好玩了。妈，你看没？这叫猪圈密码。啊？这我还有密码？那是。看看啊，妈，啊，破译了，我给你翻译翻译啊。嗯 ，tonight 6，今晚6点。嗯 ，night market， 夜市在夜市。嗯 ，two women， 俩老太太。嗯，我爸回的 ，over 收到了。啊，收到了。对，还整俩老太太，还整猪圈里的。哎呦我的妈！要干啥？过来来。儿媳妇，又咋的了？快来再帮我看看，他俩净唠神嗑啊，我他妈一句也没看懂。我看看，这还玩上歇后语了，你说，后脑勺上的头发啊，这他说他俩一直没见面，裤裆里抡大锤。我爸说这受严重打击呀，15个水桶打水，7上8下，啊，我这定了7点半啊。啊。开水锅里洗澡，这是有熟人啊，按老方子吃药。就还是以前的老一套，肚脐眼放屁，啊，这是问我爸咋想的。老太太擤鼻涕，我爸说这手拿把掐了。鸡蛋皮擦屁股，啊，这是让我爸起来咔嚓的，别磨叽。杀猪砍后秋，你知道啥意思吗？啊，这他妈定下来了呗。对，定下来。舌头扎屁股，真是让我看开眼了。狗长犄角，还整个羊味儿。哎呦我的妈！儿媳妇啊，快给我看看，你爸跟老王头又对上死了呢，啥意思啊？这老头一天啊，举杯邀明月，我爸找他喝酒啊，对影成3人，可能是加他俩人吧，一共3人，可能还有个老娘们啊。肯定。明月几时有？我爸应该问几点？把酒问青天，把酒问青天，包青天。6点喝酒，你看吧。啊，6点喝酒啊，喝酒去。哎呦我的妈！怎么了？还把青天大老爷整出来了？喝你的！过来，儿媳妇啊，妈，快给我看看，老王头给你爸一张纸，这啥也没有啊，怎么回事呢？我看看。哎，妈，给我拿盆水。哎。看吧，有字儿啊！呀，这不一首诗吗？啥意思啊？妈，这可给我难住了嘛！这我也不明白啥意思啊！这不就一首诗吗？啥意思啊你啊？没啥意思，不是一首诗吗？一首诗怎么没字儿干啥呀？一诗不有，玩儿的。为什么有啊？哎呦我的妈！没有啊！过来来，又怎么的了？儿媳妇啊，快帮我看看，老王头又来信儿了，你看。还整上鸟语了，我听听，这是暗语啊，这不口哨吗？啊、说在吗？我爸说在。啊，他说出来喝酒。啊，母老虎在家出不去。你等着。有老太太啊，问他几个？2个，也可能是5个。马上到啊，有老太太。行啊，还走上鸟语了。不，他翻的不对，那老王头去买的鹦鹉。什么鹦鹉啊？鹦鹉能找老太太？是啊。过来来，儿媳妇啊，快帮我看看。这老王又来信儿了，生有缘，行我素，他要出家，我还要吃素啊、哦！我看看，这不成语吗？妈啊，成语啊、哦！这简单，我给你翻译翻译啊。今生有缘，我行我素，有始有终。楼下改了，刚进的大帝王蟹，还有那8斤大龙虾。
一会儿买点去。大帝王蟹啊，嗯，那玩意儿挺好，那玩意儿啊，看看晚节不保，看看，然后这个家常便饭，没事嘛，我这不就成语嘛，这不就玩成语呢？啊，没啥事啊，没有事儿，放心吧。哎呦我的妈！成语接龙嘛，跟老王玩成语呢。那你还瞅啥呀？赶紧去买去吧，去，赶紧去买。过来来。儿媳妇啊，这咋的了？快帮我看看。老王约你爸后天晚上8点喝酒去。哪是后天8点喝酒去？那我都逗着玩呢。我看看，如果昨天是明天就好了，哎，这样今天就是周三了，哎，那么后天晚上8点我们就可以喝酒了。妈，这哪是后天呢？这不搁这打马虎眼呢吗？哎呀，你看啊，昨天和明天相隔2天，那昨天是明天的话，也就是时间提前2天，这样今天就是周三了，周三减去2天，那不就周一吗？那么后天晚上8点就可以喝酒了，周一的后天是周三，我看看啊，今天不周三吗？今天晚上8点喝，啊，今天 啊还搁这整事儿呢，还跟我俩玩上脑筋急转弯了哈，后天了，后天了，儿媳妇啊，快帮我看看，老王又来信了，全整的外国语，这啥意思？哎呦，这四国语言呢，这挺难的嘛，我这不太会。难呢？嗯，再难不？大，我看这个眼上啊，你看啊这。今晚6点来我家，啊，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李太太要找你喝酒，等我啊，妈给，我这。这么简单，我也会呀。再卡油啊，拿点钱给我拿来。我说你会吗？哎，不会，给我拿来点。你别找我了，以后我还你200，我留300，以后没人帮你啊。这钱花真冤，你这老太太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